老是问说海参正经不正经，我也不知道，跟个虫子似的。这家伙得先把它给杀了再说。哎，哦，我怕嘎到手，万一嘎到手怎么办？哎呀，哎呀，你看它在海参这里面，这脏东西，肠子去掉。哎呀，哦，我靠！哎呀，我靠！行了，这收拾差不多了，给它煮上。你给我个那个红心，